虎落平阳被犬欺，一个小小的吏竟然也能在他面前张扬。常大老爷拉不下脸，径直走进内室，抬起头看到常老夫人铁青的脸色，欲言又止。五子两个还没有来得及说话，又有下人匆匆忙忙地进来。不好了，又有刑部的人上门了，说要见老爷。常大老爷心中一惊，这边顺天府衙的人还没出去，怎么又招来了刑部？想到这里，胸口就突突突地跳个不停，这到底是什么情况？想着转头看向陈妈妈，将五爷喊来，跟我一起过去。老爷，陈妈妈小心翼翼地回话，五爷去了贡院。常大老爷这才想起来，今天是秋闱的日子，他竟然忘了这回事。那个杨氏果然是个祸根。自从杨氏病好了之后，他们家就每况日下，他的仕途不顺，家中竟然也引来了官司。还不快去！常老夫人看着站在那里的常大老爷，快去问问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一炷香的功夫，常大老爷踩着软软的步子回来，是来要杨家托付的物件单子。什么？刑部要杨家物件单子做什么？常老夫人忽然觉得手里的翡翠松鹤玉牌有些烫手，那就是她妹妹杨老夫人送给她的。老爷将话说清楚。常大老爷喘口气，堂屋里那件青花鬼谷子下山的瓷瓶是杨家之物，来的刑部官员仿佛认识杨秉正，径直就将那瓶子拿起来看，问儿子是不是出自杨家。当时他就惊讶地说不出话，虽然说那果然是杨家之物，但是那些人将所有的东西都看过一遍，评头论足，仿佛全都属于杨家。每次待客，他都将客人请到堂屋去说话，堂屋里他引以为傲的布置总是给他的脸上增光添彩，这次所有的一切仿佛都是在羞辱他。偏偏屋子里寂静无声，几个人都盯着他看，眼睛里多少流露出轻视来。早知道他就不应该将那件青花拿出来摆在百宝阁上，他只得硬着头皮没有话说。儿子一问才知道，童永普招认朝廷强借了杨家财物，现在官府是要杨家手中的欠条。那杨氏，提到杨默，常大老爷气得眼冒金星，那该死的杨氏，那混账的杨氏，今天他竟然被那个贱人羞辱了。那杨氏说杨家的东西都在母亲手中。常老夫人心中不好的预感被印证，杨默兰果然借着这件事提起杨家的财物。老爷有没有说我们手中没有？说了。常大老爷沉着脸，这话他如何能不说？这是那些人一定要看杨家财物的单子，还说既然是欠条也是财物，杨家长辈要留给杨大小姐，必然会全记下来。岂有此理，现在无论他说什么都没有人相信，外面的人就和外面的顺天府小吏一样，嘴上客气，办起公事来，办起公事公办没有法子，一点也不肯通融。如果大周朝的官吏都是如此，大周朝也不会到今天这个地步。他一直都想知道到底是谁在给杨氏撑腰。下到来验尸的仵作，上到督察院刑部，这些人平日里并不起眼，可是办起案子来却成了耿直之辈。虽然他知晓有了文正公世子的帮忙，但是文正公父子这些年不少时候都在战场上，根本不可能有这样的能耐。户部尚书也是叼住这案子不放，谁都知道铁算盘张耳正不是好惹的。常大老爷鼻端似是闻到了一阵奶香，下意识地去看娘。娘啊，可怎么办才好？藏匿证据是大罪，
最糟糕的是，童应甫帮忙常家遮掩杀人之事，这样一来，所有人都会认为童应甫和常家有牵连，常家藏着杨家的欠条就成了情理之中，所以说出去，谁都会是一脸恍然大悟的神情。我让人去杨氏家中。常大老爷阴狠的道：“和杨氏好好的叙叙旧，让他还敢乱说。”常老夫人冷笑道：“哼，是该去杨家去求杨大小姐网开一面，和朝廷说明白，我们家没有拿杨家的任何文书有关的东西。”常大老爷怔愣在那里，怎么还去求杨氏？常老夫人垂下眼睛：“这就是我为什么要让杨墨兰嫁给义宁。只要是一家人，无论出了什么事都好说，出了这个家门，他可就与我们常家无关了。”常大老爷这才恍然大悟：“那为何母亲不说清楚？”说清楚有什么用？杨氏在他生辰那天当着那么多宾客说出不会嫁给常义宁的话，再无转还的余地，又没有任何耽搁，什么都没有拿，径直就走出了常家。他从来没有发现杨墨兰的秉性中有这样刚烈的东西，就那样头也不回的一步跨出了这扇大门，没有半点的留恋。要说他这辈子看错了人，那就是杨墨兰。那时候他早就知道和杨家的这笔账早晚有算的时候，退一万步，现在当机立断，宁可丢了脸面也不会卷进这个案子中，否则常家也会被童应甫给拖进去。常老夫人看向陈妈妈：“去将杨家写在明面上的单子拿出来，明日我亲自去还给杨墨兰。”陈妈妈想及老夫人的身体，不由得眼睛发红，为了这个家，老夫人是用尽了所有的精力。听说母亲肯出马，常大老爷心中稍稍轻松，却还是心有不甘。“母亲，要不然再想想别的法子。”能不能既不丢脸又能顺利过关的法子，更何况还有杨家的银钱。常老夫人道：“已经没有别的法子了。钱是好东西，谁不想留着，但是到了关键时刻，钱能解决的事都不算大事，至于脸面，就看要如何挣回来。”常大老爷坐在椅子上沉默起来：“我去找乔文景，我们当年可都是听乔文景的，这时候乔文景不能袖手旁观，只要冯阁老伸伸手，这件事就会迎刃而解，何必去求杨氏那个贱人？”常大老爷说什么也不想去求杨墨兰，眼前都是杨墨兰说要离开常家时的惬意神情，那般得意，那般舒心，只要想到这里，他就如同剜肉般的疼。常老夫人道：“现在乔家只怕也要自保，就看皇上会不会追究了。”皇帝觉得老大不爽，短短几日内就坐在养心殿里两次，这次还要听着太傅忠言逆耳。太傅刘晏廷苦口婆心的劝谏：“皇上不可再给太医院拨款，不能再纵容冯党，否则将来只怕危及江山社稷，一发不可收拾。”皇帝眼睛一翻：“太医院的右院判和太傅有亲，现在右院判也卷进去了。”刘晏廷一怔，立即躬身：“皇上不必再以为臣，右院判有罪，国法难容。”果然是忠臣，皇帝叹气：“朕委实为难，太傅可知晓这案子是宣王查出来的，若是我这般就严惩了冯党，日后谁来牵制宣王？说到底朕也难。”皇帝说着愁眉苦脸起来：“如果没有宣王，朕也不用依靠外戚。”刘晏廷沉默起来：“朕不是一个好皇帝，先皇将江山交与朕，这才几年，大周朝竟然就内忧外患。
这样下去，朕也不知道这个皇位还能不能坐得稳。朕常常自省，是不是朕不该接这个皇位。皇帝说完话转身去，痴痴地望着窗外。刘彦田从座位上站起身，跪在地上。皇帝千万不要这样想，皇上是皇子时，老臣就奉先皇之命辅佐，那时候起老臣就坚信先皇定会传位于皇上。虽然那时先皇总是夸奖宣王，但老臣知晓先皇是为了鞭策皇上。皇帝想起先皇，不由得伤心。先皇是为了朕，可是谁不知晓康王一脉从宣帝时期就开始手握重权，朝野上下遍布康王势力。先皇临终还让我请宣王摄政，说这样才能保大周无虞。朕承认朕没有先皇那样的耐心，侧卧之榻岂容他人酣睡。宣王和他的祖辈一样，表面上看似恭顺，挑不出任何错处，但是朕知晓他们同是周氏子弟，却和玉座无缘，定会心中不甘。若是任由宣王势力做大，将来朕就会被赶下皇位。刘彦田低声道：皇上不要着急，还要静候时机，现在大周上下经不起这样的动荡。皇上似是难以控制自己的心情，拿起帕子擦擦眼角，匆匆走向后殿。刘彦田不禁也跟着揪心，皇上表面的胡闹都是做给别人看的，心里的冷暖有谁知晓。就算皇上真的昏聩，忠君忠国他也要扶持到底。皇帝进了后殿，身旁的内侍将殿门关上，还没来得及转身就被皇上一脚踹到了屁股上。旁边的工人连忙加紧关窗，生怕殿内有什么声音传出去。皇帝忍耐不住，拿起拂尘对着眼前的内侍一顿追打，脸上哪有半点的伤心，而是浓浓的厌烦，将眼前的内侍已经当做了刘彦田。让朕等时机，宣王生病时朕就能不声不响地除掉他，要不然怎么会让你那个病秧子女儿嫁给宣王？洞房花烛夜多好的杀人机会，你们在做什么？现在倒是来训斥朕。若是宣王如朕想的那般死了，朕赐的宣王妃就能从宗室里挑选一个不堪的子弟继承宣王和康王的爵位，那些支持康王的人怎么能扶持一个傻子？朕连傻子都已经准备好了，朕有多英明？皇帝说完伸展双臂，如同无所不能的神佛，转眼间他又变得阴鸷。宣王却活了，好，活了好，正是四十五子方可纳妾，是康王家训，朕要看着康王一脉断子绝孙，朕就喜欢。要不是看在你是太傅跟了朕一辈子，朕还要你办事，朕早就封了你的嘴。那内侍被打得蜷缩起来哀嚎告饶，皇帝还是没有尽兴，扔掉手中的拂尘继续拳打脚踢，如同疯魔一般。你以为朕愿意用外戚？你以为朕愿意让冯国昌来骗？朕一年用了多少银子？朕一年用的银子没有冯国昌一年贪墨的多。到底冯国昌是皇帝还是朕是皇帝？终于打累了，皇帝长长的吸了一口气，接过工人递过来的帕子擦了擦脸颊，剩下的工人忙来整理皇上身上的龙袍。紧接着皇上神采奕奕地走出了内殿。太傅。皇帝亲切地看着刘彦田，如果朕能相信的只有太傅一个而已，太傅要尽量安抚御史言官，将这件事尽快接过去，别让宣王一党因此占了上风。明知冯国昌是奸臣，却还要帮着奸臣遮掩，刘彦田道：老臣知晓这也是皇上的权宜之计。是啊，权宜之计，等将来宣王死了，冯国昌下马，他就可以毫无忌惮地炼丹，早些位列仙班。皇帝心中悄悄地笑了，现在就要让他们狗咬狗，互相牵制。
杨默正要收拾东西去药铺，门上下人来禀告：大小姐，常家老夫人来了。提到常老夫人，陆姨娘脸色一变，常家人怎么还有脸登门？想到这里，她担忧地看向杨默。杨默笑着看向陆姨娘：姨娘放心，常家人不敢怎么样。杨默将常老夫人请到堂屋里坐下，常家和杨家闹成今天这个样子，就连下人见面都觉得尴尬，常老夫人却如同从前一样，眼睛中透出慈祥来，温和地看着杨默：早就想过来，只是旧病缠身，这两日才觉得好了些。说着视线一变，叹了口气：你可听说了，你那族兄是被我们家中下人害死的。杨默心中颇为惊奇，为什么常老夫人将话说得这般轻松，怪不得吞下杨家那么多财物还能面不改色。听说了，不过外面的传言更多些。杨默也不客气：是大太太的教唆才会如此。常老夫人身边的陈妈妈听着刺耳，皱起了眉头，常老夫人也被说得沉默不语。杨默道：不知道三小姐怎么偷偷去见我的族兄，只因听说我要拿回嫁妆出常家。陈妈妈想要说话，却听到常老夫人咳嗽了两声，柔声道：人为了保命，什么话都说得出来，我们家大太太平日里连蚂蚁都舍不得踩上一只，如何能做出这种事，都是传言。说着看向陈妈妈，陈妈妈将手中的匣子送到杨默眼前，常老夫人道：这是你祖母托给我的东西，将来要给你做嫁妆，我始终不肯给你，只因我还将你当成我的孙媳，我想一宁能博个功名，说不得你愿意嫁入我们家。常老夫人的话听着让人舒服，仿佛包容了她的一切过错，现在还带着些许期盼，盼着他能回头。其实心里应该将他恨得咬牙切齿，不然也不会才几句话就将嫁妆单子拿了出来。杨默伸手将嫁妆单子打开，上面一件件都是他耳熟能详的物件。看过单子，杨默重新放进匣子里：这嫁妆单子我不能收。陈妈妈一阵欣喜，难道杨大小姐之前是故意拿乔，实则心里还巴巴地盼着嫁给五爷？这是何故？常老夫人静静地坐着听杨默的下文。杨默抬起眼睛，目光中满是笑意，让常老夫人看着心里突突直跳，说不出的难受。杨默道：要请个中人过来，一件一件将嫁妆验收，我才能收下这张单子。常老夫人就算再平静，心里也砰的一下炸了开般，脸色禁不住有些难看。明日就让人将嫁妆抬来，何必让外人经手？那怎么好？杨默道：总要弄得干干净净，免得日后听人闲话，这样对我们两家才算公平。竟然这样直接和老夫人强辩，陈妈妈气得手脚发颤。杨大小姐，我们老夫人可是您的长辈，您怎么能这般说话？杨默看向梅香，梅香将盒子送还给陈妈妈手中。陈妈妈怔愣着，眼见就要到手的嫁妆，杨默兰真的舍得不收。陈妈妈又道：杨大小姐，杀人不过头点地。杨默不为所动，常家和乔家早有勾结，不知道整件事常家是个什么角色，光凭常家对杨默兰的所作所为，他怎么报复也不为过，不让常家付出代价，他这一遭岂不是白走了？众目睽睽之下点嫁妆，常家的脸面就算是掉在地上捡不起来了。